老人出门腿脚不方便不放心，这款智能拐杖拥有双报警功能，手杖平放或跌倒时会自动发出报警声音，100米以内都能听见声音，报警灯也会不停闪烁，及时向路人发出求救信号，保证老人安全。平时逛公园休息时，安全扶手的设置更好的辅助老人起坐。另外，拐杖还带有3种底座，单脚、大4脚、外宽内窄，防止绊脚。小4脚360度旋转裹脚设计，稳固防滑，安全性更高。手杖还可以兼容 MP3 音频文件，听点戏曲广播特别方便，而且音量大，信号稳定，操作也特别简单，老人一学就会。另外，手杖还支持照明功能，天暗了打开就像手电筒一样，还可以进行远近光3档灯头调节。过马路也可以启动红灯闪烁安全警示功能，提醒开车司机，让老人出行更安全。一个多功能拐杖，娱乐安全2不误，这绝对是送老人最贴心的礼物。